好，我们接着上课。刚才实际上还有一个问题是什么问题？就是我们所说的这个 L 口驱动能力不强的问题，这是第4点问题。解决第4点问题的话，就需要我们把功率放大。那么就是我们所说的这个解决方案，遇到问题解决方法。第一个问题，驱动回路特别长的问题，那么能不能驱动回路变短？第二个问题，大电流和驱动信号共地的问题，这个地方能不能把单片机的驱动信号和 MOSFET 的分开？那么导通阈值低的问题，能不能改变导通阈值呢？能不能改变驱动阈值？最后一个呢是功率放大。好了，就沿着这几个方向，我们来看看怎么去解决它。驱动回路变短，把这个 L 口和这个 MOSFET 的把它分开。L 口和 MOSFET 的分开的话，那么我们该怎么去做？断开这个地方到这里是一块，后面又是一块。从这个角度来说，这一块很明显，它的一个驱动回路变短了，而且红色呢不会到这里来，这里的红色最多到这里，这里到这里，这里呢到这里，我把它做一下调整啊。这个地方一定要这个弱信号不要去干扰它，这样我们就可以把它分开。分开的话，我们就需要利用另外一个东西去驱动这个 MOSFET。这里我们要提高阈值，比如说更高一些到3伏，还有一个就是说这个点的功率要进行放大。功率放大实际上就是电流进行放大。我们要想实现电流放大的话，那么3极管就有这样的功能，是吧？3极管可以实现一个电流的放大，功率放大。我们可以用3极管的话，我们这里的话，比如我就用一个 N 型的一个3极管，我们找了一个 N 型的3极管放在这里，那么这个角它是要接地的，肯定是用3极管的 C 极去推这个 MOSFET。那么这里要加一个电阻，既然这个 L 口不能去推这个 MOSFET， 那么有能力去推这个 MOSFET 的只有电源，3伏的电源。我们要考虑，就是说一旦这个管子通的时候，要考虑这个功耗的问题，对不对？那么3伏要考虑功耗，还要对这里进行一个驱动。所以3伏在正常工作之后，除以250欧，我们要看电流是多大。3除以250欧是12毫安，12毫安对于这个电源来说是能够接受的。那么这个地方就可以用来驱动3极管。我们从原回路阻抗的角度来说，这地方要加个阻抗。那么我们这个阻抗是多少合适呢？我们说只要1个毫安就可以去推动它。我们取2个毫安，那么3伏除以一个2毫安。我们说可以取 1.5K，OK， 1.5K。那么源有了，阻抗有了，回路呢？回路还没有，必须把这个地方接过来。好，我们再来看，由于 L 口在没上电的时候是高阻态，一定要确定的，所以我们要把它接地，是吧？那么我们这地方要接地，我们一般取 2K 这样的电阻就好了。我们来看，这里可不可以选 2K 呢？如果我这里也取 2K 的话，那么这2个电阻会分压，对不对？刚开始在这个3极管没导通的时候，那么这2个电阻分压下来是3伏，分压下来是 1.5 伏嘛，对不对？也就是说，如果分压下来是 0.7 伏，那么这个地方应该就是 1.4 伏。由于我们这个回路是这样的一个回路，红线这边它影响不到这边来。我们来看，这边是3伏，这边是3伏。如果这个关闭的话，3伏下来回到这个3伏的地里面去，这样的话，这个地方我们可以不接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地方虽说这个地在这里这个地，但是我们在连的时候会把它当作3伏的地 ，LDO 出来 ，LDO 在这里。
电容的 D 出来，在走线的时候，我们会把它当成三伏的 D。我们这里注明了一下 LDO 的 D。那么在这样的回路中，我们还是要把它连起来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你如果不连起来的话，这个三伏的回路经过 LDO 再回到单片机，再回过来，这个线路就太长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地方我们还是要把它连起来。只不过走线的时候，我们这个地方最好是单点连接。这个地方单点接地的话，就在这个位置。这样的话，这个 D 就没有污染了，毛刺的腐值也不会高于1伏。即使我这里有1伏，因为这里要 1.4 伏才能把它导通，因此你这个毛刺是不足以把它导通的。那么这样这个地方就弱信号，对不对？也没有大电流走，那么这个地方的 D 就是钢筋的。而且以前这么长的一个回路，一个大回路，现在被切成了2个回路，对不对？所以说，即使你这个电机放得很远，我这个中间过去一下，或者放大了一下，再过去，这样就 OK 了。这边是驱动它，这边回路从250欧过来。如果这个是250欧的话，这里呢可以搞一个10欧就可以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原三伏通过250欧过来，再到这个 D 是吧？那这样就这样一个回路，这个回路要到这里来。如果说这个 D 变脏了，我也不怕，因为这个 D 是接的是三伏电源的 D。三伏这里肯定要接一个电容，这样的话，这个地方相对来说它就会稳一些，所以我这里引一个电容，这个电容也不需要多大，磁微法也就 OK 了。我们这个电容的 D 接到这里来，这样的话，这个三伏电源的 D 它就很稳，因为电容的在这个地方把它吸住了，所以说你即使这里有杂波，这里稳，这里也稳，对不对？所以说经过电容稳定之后，再到单片机，那就更少了，杂波就更少了。所以我们这个 D 我们要把它搞清楚、理顺，那么这样我们就可以把这里做得比较干净一些。这个是导通的一个回路，如果这个关闭的话，这个电容就经过这个管子再回去，这个是圆，对不对？这个是圆，对不对？是这个，那么这样子它走这样一个回路，大电流就没有了，因为它关闭了，是吧？所以这样子它又比较干净。所以这里面有几个回路，我们说一个是这样的一个回路，一个呢这样的一个回路，还有这样的一个回路，以这个为圆这样的一个回路，这里面有这么多的回路，那么通过这样的一个方式，我们就可以去解决这样的一些问题。那么我们说解决阈值的问题，我这里可以达到 1.4 伏解决了毛刺问题。在这里的话，实际上它依旧是 0.4 到1伏，依旧是 0.4 伏。那 0.4 伏我们也没办法，但是呢，我们把上面这个回路把它弄短了，也弄干净了，那么这样子也不怕，也没什么太大的问题。所以说这里遇到了这几个问题，我们 L 信号与 MOSFET 把它分开了，功率呢也实现了一个放大，关键是 L 口输出的电流不需要那么大了， L 口输出只需要1毫安就可以。那么这个时候单片机输出功率就没必要那么大，也不会造成复位之类的。我们再来看改变驱动的阈值，反正这里的阈值是改变了，那么这个的阈值如果想要改变，我们也可以用一个分压的原理，但这里呢我们就不去用了。好，我们再来看 L 口信号 ，L 口的信号 ，L 口和 MOSFET 的信号分开了，驱动回路确实变短了，所以说我们把一个长的回路变成2个小回路，那么我们就解决了
高频啊，然后这个又长距离啊，这是很重要的一个方法，很重要的一个方法。当然你要想功率再放大，我这里可以用 MOSFET 去推它，也能解决这个问题，只不过我这里会增加成本。那么这种就是它的一种改进型，好处确实很多，有这么多好处。OK， 好了，那接下来我们要做什么呢？我们其实有4个管子，对不对？我们有4个管子，所以这个地方我们要画4个。但是还有个问题是什么呢？就是说这个地方为低的话，那么这个地方就为高，反之，如果这个地方为高，这个地方就为低，所以这个地方的相位是反的，解决的方法，我们可以在这个地方再搞一级放在这边，但是这样会增加成本。那么我们要求软件输出的这个反向输出就可以了，原来的高变成低，原来低变成高，那么这样我们就可以节约成本。所以说这就是软件跟硬件最好的一个配合，是吧？那你设计这个图的时候，我知道软件就可以改，在这里你要告诉软件这里为低，这里为高，这个逻辑要告诉大家，这个就 OK 了。我们就画4个这样的东西。我把这个拷过来，还是用这个吧，放到这里。这些我就把它删掉了，这些都是为了这个讲课的方便。就这个样子，我给它加上个网络编号，这里要长一点，这里也长一点。每一个都要加一下，这个都长一点，这个也一样，给它改 A， 再把这个复制4份。当然我这个标号等下再说。好，基本上就是这样的，这是我们电机的一个驱动就完成了。那接下来我们是到了第几步啦？第4步，应该是第4步，传感器的设计。我们说6轴陀螺仪6500的设计。我们把这个陀螺仪给它拖进来，我们用的是6500，那么这个传感器也没什么好说的，相对来说比较简单一些。我们看一下 MPU 6050，应该是6500。那么6500，我们说它支持iPhone C 跟 SPI 这2种通信模式，它都是支持的。那么我们这里呢，用的是iPhone C 通信，我们来看一下 SDA、SCL 这2根线是用来做 iPhone C 输出角的。我们再来看这些广角 ，NC 的话是代表空的话就不接，这个是 GND、VDD 这样子，我们就把电源先把它接起来。如果电源的话，我们来看这个，我们现在是没有用7角。这个 VDD 第8角我们接电源，这个角也没有用，这个我们只要参照它的手出来就可以了。我们先把电源部分先给它供上，这个也是3伏供掉的啊。好，那么这个是 VDD， 这个是 GND。实际上我们这个地方要搞个磁微法，因为传感器实际上它的耗电是比较大的，虽然它这个技术资料上写着用的是 4.7 微法，比较小，但实际上我们要知道，传感器在实际应用中，它一定是电流相对来说是比较大的，所以说我们电容要取得大一些。那么这个地方，我们说它是接地的，但是传感器的地，实际上按理说它也要用信号地来表示，这里没表示的话，我们自己心里要知道这个地方的话应该怎么接。而且这个传感器的地，虽然说这个接的是3伏，但是这个传感器的地要尽量的跟这个单片机挨在一起，因为这个数据采集是吧，给单片机的，单片机把这个信号采过去，所以单片机的话，它跟信号2个人要站在同一个地平面上，是吧？那么他们之间才能够相互很好的进行一个交流，就好比2个人给东西的时候，他跟你说话的时候，一个站在1楼，一个站在2楼，这怎么弄？弄不好，不好弄。
但是两个人站在同一高度上，又挨得很近，就可以很好的交流这个信息。所以说我们一定要记住，这个跟D 跟当面积一定要挨得很近。这个好了，我们再来看这个地方，第7角我们没用的 VDD， 我们其实接一个104就可以了。那么这里要记住，这几个 D 一定要挨在一起，然后 SD0、AD0 这个相当于6500的一个地址。关于地址简单说一下，假如说这个是 B1101001，还有一个呢是 B1101000这个样子，那么这个1001代表是它的地址为高，这个代表地址为低，这样子就把它们地址分开了，一个是1001，一个是1000，那说明两个地址不一样。那么这个时候我们说 iPhone C 它跟这个单片机，假设单片机是主机，它是从机，另外还有一个比如说传感器也是一个从机，那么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去接的时候，他们之间进行选址的时候，首先这两个地址是要不一样的，要把他们的身份把它识别开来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这个呢，我们可以选低，也可以选高。比如我这里选高的话，还要接一个电源不方便，那我就干脆选低不就可以了吗？那么如果还有一个器件，那个器件就不能选低了，旁边假如我旁边再放一个器件，比如我这里放一个器件这个地方就不能选低，我要选一个商服。那么如果我还有一个器件，那个器件就不能选低了，假如旁边再放一个器件，比如我这里放一个器件，那这个地方就一定要高，比如我选个商服的电源，另外 R1G 这个角，这个呢我们就给它通过一个电容接到这个 D 就可以了。实际上它是一个参考的电压输出，很多传感器都有给外面去用的，但一般呢我们用的很少，因为它驱动能力比较弱势嘛，就是给参考的话，它里面就是个电源，既然是电源就需要电容把它稳住，所以我这里呢给它一个电容，这个我们用102、103都可以，但是我们这里尽量选用同一个型号的，因为我选了104就用104了，否则你电容的种类比较多，这个时候就是说它从参数上是可以的，但是呢我们要考虑我们的保养表物料料号不要太多你买起来麻烦，每个都买一盘，对不对？很多时候我们要考虑这样的一个东西在里面，生产必须考虑生产。另外一个呢，还有这个角 NC 嘛，所以我们这个角给它接一个 D 就可以了。这个地方传感器走线比较金贵，走得不好的话，全是一堆干扰，要注意一些。那么这个地方 RESP 就空掉了，不接，这里也空不接。那如果不接的话，我们可以打个叉。那么这个呢不接也可以打个叉。再看第19个角，我们也是不接的，打个叉。那么这个角的话 ，RESP 上面一杠，这个呢要接个 D， 这个我们看这个手册就知道了，手册上面会告诉我们，因为内部电路是人家设计的，对吧？好，然后接下来这两个都不用，都给它打上叉叉。接下来这个 SDA 这是个数据信号 ，SCL 这是个时钟信号，这两个我们要跟单片机去连。单片机的话，我们看35、36这两个角，它实际上是一个 iPhone C 啊。iPhone C 这个 data sheet 我们已经读的太多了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还是要看一下这个 data sheet 的。IOCO 说明这里这个地方只要支持 iPhone C 的都可以去用。那我们看36、37，它有 iPhone C， 它们都有 iPhone C， 都可以用。35角也有 iPhone C 可以用，因为我们这个单片机同时也借用了其他项目，所以说我们考虑其他项目的兼容性，我们这里去选35、36，当然这里你可以自由去发挥。只要它支持就可以了。这样的话，我们把它连起来，这里的 ACL 连到这里的 ACL， 这里的 SDA 连到 SDA， 一一对应起来，数据对数据，时钟对时钟。好，这个 iPhone C 它也是有频率的，它也有时钟。我们之前也看到了
这个 iPhone C 它最大的一个速率是400K 赫兹，其实这个频率的话，有的甚至达到兆，对吧？频率越高，这个线就不能长，这个是永恒的，因为你线越长，你的感抗啊、阻抗啊就大，就会出问题。所以说，如果你够的情况下，你就把它设为低一点，数据传的又不是很多，它就 OK， 就没有太大的问题。这个地方也没有其他什么的了。关于这 datasheet 的话，我们给大家看一下那个地方，它有一个参照连接，是吧？你像这个 AD0，它接的是0伏，那么这个呢，我们说是通讯角，通讯角都需要上拉 ，iPhone C 也都要接一个上拉。这里呢 ，AUX DR、AUX CL， 这也是通讯，跟这里这个 Memory SDR、ACL 进行一个连接。iPhone C 或其他一个协议进行通讯，然后我们这里是没有用的，我们就把它关掉了，是吧？这个地方 int 它也是接了一个 D， 所以只要你按照它这个来，那就 OK， 因为它电路在这里面，但是我们需要注意的就是这个 D， 这个 D 我们要关注一点。好。OK， 我们把上拉放上去，我们找一个电阻，一般阻值 3.3K 是常用的，我们把它跟电源连起来，下面这根也再连起来，那么这样子的话，这个就 OK 了，也没啥，这个地方确实也没什么。图例还主要是软件这一块，软件这一块我们需要很费神去讲。好，我们这节课先上到这里，大家休息一下。